Hello， 我们来到金门星光节，然后从这边接着看，装置艺术哦，这个作品叫什么？看一下，就继续拍。这个叫无限的虫洞，这件作品叫无限的虫洞，无限的虫洞。你看它作品呈现是什么 ？OK， 无限的虫洞，我这样子对这边讲，口述讲。无限的虫洞之外工作室 ，OK， 神秘的宇宙黑洞，大型装置艺术，哇塞，哦，它整体的设计，每趟旅行都有一定的转折，在星际之旅中，最神秘的转折就是虫洞，好、哦，虫洞也是宇宙最难解的现象，好、哦，虫洞为什么虫洞？哎，虫洞，啊，虫洞可以把。很远的地方，就是怎么讲，它就是宇宙是可以曲折的啦，就是走捷径的那个啦。OK， 好、哦，在无限虫洞中，欣赏宇宙最真妙的存在，包括在虫洞周围的点点，人类就是量子，我们成为创造无限的元素之一。这么晚了。音乐设计走入金门，一如走入虫洞，哦，穿越灵缩的时空，徜徉在无尽的梦 ，OK， 它里面的作品呈现这样子，然后他要讲说他有次在金门登岛勘察之后走进到那个穿心堡，在狭长的堡垒中，忘记了时间哦，好像进入无限的迂回的密道，让人在时间与空间中迷失 ，OK， 好了，所以创造这个无限虫洞，后面就不再叙述了啊。哦，作者是之外工作室 ，OK， 看一下作品来。对，这里就虫洞的样子，还蛮不错的。那边可以走吗？跑进那边干嘛？这边可以吧？那个封起来了。我知道啊，这边应该是连接到八二三战士馆。天空是红色的。八二三战士馆。去那边看天空虫洞。OK， 走了。这边真的好黑。啊？那边是那个啦，八二三战士馆。好了，我刚才就一件作品一件作品都讲了。走了，走了，我们这边走，妈妈呢？我们往这边作品去看。然后这个是西虹桥了，我们看到终于看到西虹桥了，终于看到壕沟了。哇，这个壕沟呢，很深呢。我们看到西虹桥了。四周都是壕沟啊！下次白天再拍给大家看。好了，这是他们的银色了。他们银色了。然后，这叫十二星座的步道，十二星座地景步道，空制作。哦，结合宇宙星际象征的十二星座，建构星座地景的艺术。星座是人类透过星星对太空想象的开始，透过不同的排列组合，想象各种不同的图案与神话故事，延续星空之旅的意象。那我们最熟悉的十二星座，然后才会在这个长行的道路上。就像踏上星空一般，走进星际旅程。OK， 这件创作就是十二星座地景步道，用投射的啦，投射的。然后下去就是他们的银色啦，有点像伏地堡了哈。不会是第一次来啦，你拍一下晚上样子，就结合变成星光艺术节。哦，不错哦。哇，这个荧光的呢，荧光的还有结合声音的哦。哇，荧光的哦，蛮炫的。然后这边就是他们的头发乱掉了，这里面哇，这边就是好像伏地堡一样。我觉得这次办的还不错呢。哦，第一次看到这种展。OK， 然后这边作品叫光纤里道，
作者是刘琦，沉浸式的空间设计如晋升星际中，传说在流星消失前许愿，星际愿望就会成真。但他总是稍纵即逝，让人来不及许愿。OK， 为了让流星一直存在，把流星设计成像下雨的星星，洒落在金门星光节，让每个来看展的人都能许愿，感受美丽的流星与传说，并且加入了迷宫的设计，跟增加趣味。OK， 执行制作还是之外工作室。OK， 进去参观一下。哦。蛮炫的哦，他是要把营区报复起来呀、啊！哦，一条一条的，一条一条的，哇，走过来了，哇，哇，这边很炫呢，啊，好像一个大月亮。这件作品叫什么？拿链在往旁边，不要往中间。哇，这边没有什么光害啦，所以蛮暗的。然后这边作品叫金星女神，哦，蛮炫的哦，这应该是最后的了吧？金星女神一样是之外工作室 ，OK。哦，星光节星际迷航的亮点之一，我直径四米，大金星出现在金门，设计以金星为那个 ，OK， 好，就简单带下啦 ，OK。金星哦，它是有充气气球的，然后加灯光，然后这边是个圆形的哈、哦，圆形的，这边应该是最后一个了。然后我们那边现在是没有开放，没有，这营区真大，哦，这营区真大，远看不错看了，近看有点没有这么炫，好、哦。近看没有这么炫，好了，我们往回走，我们往回走，我们往回走，大致上都看过了，然后我们往回走。哦，这两车应该是营区的，撑。哦，这个要把它拨一下啦，哦，不然会碰到眼睛啊。这个设计是好，可是后面没有灯光，不好走，不好走，不好走。好了好了，哦，这可能要分三集了哦，大概拍十分钟就一个段落了，这个不错看。星光节蛮炫的，而且没完全没有光害，真的没有完全没有光害。好啦，就下次找个时间白天来拍一下这边营区的样子，让老兵怀念一下。现在晚上看，加这些星光应该大家认不出来了。OK， 往回走。往回走，往回走。西虹桥，哇，旁边都是护城壕沟啦，哇，真的很深哎，真的很深哎，真的很深呢、啊，有点像长江堡，你看。哇，那把它整干净了，很深啊！哇，OK， 我们往下走。我待会跟我们小朋友走失掉了，没关系，我拍我的。然后接下来往下面走，下面走，下面走。我们走到时空胶囊啦、啊哦！今天人还真蛮多的，来切过一下，谢谢。哦，那边好暗哦，那边好暗哦，
我是灯光的艺术展。灯光的艺术展。好了，这边到这边结束了，拍了十分钟了。OK， 好了，最后喜欢别忘订阅我，接下来看第三集应该就结束了。OK， 拜拜，再见。OK， 我们接下来走下去了，拜拜，再见。